大家好，欢迎回来电磁学，我是清华大学物理系张存旭。那我们再次回来，最后一堂课。好，OK，这个我们会讲，上次我们讲 dipole radiation，特别是 focus 在 electric dipole。那今天我们会讲 dipole radiation，但是我们会 focus 在 magnetic dipole radiation。虽然最后结果实在很像，但事实上它的论述也很像。OK，好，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就停止视讯。哎，开始了。Magnetic dipole radiation. Suppose we have a loop of radius b，我们有一个线圈，半径是 b。Around which we derive an alternating current，在这线圈上面电流这样流，或者是这样流，或者是这样流。AC 跟我们刚刚那个 dipole，Q cosine omega t 很像，那这个是这个样子。This is a model for an oscillating magnetic dipole。那这个 dipole，你想想看。这个角度，所以它会产生一个 magnetic dipole moment，是面积乘上电流，所以是 m0 cosine omega t，在什么方向？在 z 的方向。这个 dipole moment 在 z 的方向。The loop is uncharged，这个线圈没有电荷，so the retarded scalar potential is zero。OK，既然是 zero，那就不用管它，我们只要考虑到。Retarded vector potential，这里写下来就是这样子。好，写下来。那我们刚刚讲 electric dipole radiation 的时候，我们做了三个 approximation。那 magnetic dipole radiation 是不是也要这样子呢？是的，也可以这样子。首先，with three approximation，来，first approximations 是。Make the physical dipole into a perfect dipole，一样的论述哈。我们先把它让它变成一个 ideal dipole 或 a perfect magnetic dipole，然后我们这个论述呢就可以一样的事情。Phi is the angle between the vector r and b，vector r and b。这个时候就不像刚刚那里，它夹角就没有那么单纯了，稍微复杂一点点。RB，来，我们回来看，这个是 observer，刚刚那个图看起来 observer 是在比较远的右手边右上方，这个图看起来是在左边哈，只是画图的方便而已。R 在这里，B 在这里，不需要用这个。R 在这里。B 在这里，然后他们的 separation 是这个地方，OK，好，所以 when in doubt go back to this page，回来这个页，estimate the separation distance by the law of cosine，law of cosine 告诉我们他们之间的 distance 是这样，夹角是 psi，哦，夹角是这个夹角，叫做 psi，PSI。Psi is the angle between the vector r and b. rb cosine psi 变成 r dot b，事实上是 rb sine theta sine phi prime. OK, theta phi prime. 那这个 phi 跟 theta 的关系，这个是一般简单的式子哈。这边就不多说了。这边的夹角，psi，事实上你可以这样子了。这个夹角看起来很奇怪。r dot b，如果这个 r 是在 x 方向好的，没关系的，r 可以在 any position。好，没关系。Well, psi is the angle between，好了。为了方便起见哈，r 就是躺在 xz plane 上面，
XZ plane，OK，所以这个是夹角。那它们之间的关系就可以用西塔跟 phi prime 来表示。好，那这个式子就这样子，separation vector 是变成这样子。然后我们做了这个假设之后呢，这个假设之后它就变成这样子，一 r 拉出来，一减掉 r 分之 b。因为 r square b square，所以活下来的只会是这一项。这个 approximation 会使得我们得到这个式子。那这个是 r 的部分，那 one over r 的部分也是类似哈，差在这里而已，差一个正负号而已。好的，那我们就代进去这里，代进去这个式子之后，我们会得到这代进来，然后用三角函数的基本式子把它分作。这一项减掉这一项，好，这一项跟这一项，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用 second approximation。The size of a dipole is small compared to the wavelength radiated。波长比 size 大很多，也就是说，b 小于 c 除以 w，波长 lambda 远大于这个。那这样的话，我们可以进一步把这一部分给简化，简化成什么样子？这个式子最后会简化成这个是一，这个是这个就长了，sin 的这一部分乘上这个地方，很小的地方一点点。OK，好，这样子就搞定那个分子的部分。那还有分母呢？这个分母的部分比较难算哈，所以这边我们采用的方法是跳过去，让大家大概有个感觉就可以了。ART 我们要算的是这一个，那这个里面的括号其实里面长的是这样子。那跟刚刚一样的论述哈，high order term, second order terms is dropped，所以我们就可以简化很多。The first term integrates to zero, first term，只要是有第一项的，在积完分之后就贡献到零去了。The second term involves the integral of cosine squared。所以这两个简单，putting this in and noting that a，所以这项很明显的就会是没有贡献吗？OK，putting this in and noting that A points in a phi direction，然后就会得到这个式子，得到这个式子。Approximation number three at the radiation wrong，就是 observer 远大于波长。那这个可以进一步又一步简化到这个地方来，这个是 vector potential。那我们刚刚那一题 electric dipole 算的是 scalar potential，那现在是算 vector potential，算出来的电场负的 partial a partial t，所以长得是这个样子，算出来的磁场长得也是这样子。OK，所以电场，所以事实上电流这样流，然后磁场就变成这样子，磁场在 西塔的方向。那电场呢？电场在这个 case 下就在 phi 的方向。那这个跟我们刚刚的 electric dipole 像不像？像啊，电场刚刚那个 case 之下是在电场那个 case 是在哪个方向？它的，我们往前翻一下哈，电场的方向。在西塔的方向，磁场在 phi 的方向，哎，所以刚好一个在西塔，一个 phi 啊，这个题目一个在 phi，一个在西塔，有趣吧？为什么会在西塔？因为一正一负，所以它电场是在这个方向啊，所以电场是在西塔的方向啊。那这个题目是磁场在西塔的方向，OK。所以电场在刚好跟那个题目刚好一个电场一个磁场刚好反过来，
好，可是有趣的来了，有趣的来了。所以你看，这个是在 phi，这个在 theta，电场在 phi，磁场在 theta，回去这里，电场在 theta，磁场在 phi。可是把它们俩乘起来，E cross B，两个都是在 R 的方向，一个 phi，一个 R，一个 R，一个 phi，可是乘在一起都在 R 的方向。而且里面的这些东西长得非常的像，所以你可以去对应 H7，然后 total power radiated 就是做 pointing vector 的面积积分，长起来很像，所以这个 case 之下会出现这个情况，出现一个远小于一，就是 power radiated by magnetic dipole is much much smaller than the power radiated by electric dipole，所以 electric dipole radiation dominance，这才这种情况之下最重要。所以 only when the system is perfectly constructed to exclude any electric contribution will the magnetic dipole radiation reveal itself。所以只有在我们尽量把电场在这种情况之下把它隐藏或者是故意设计，这个时候磁场才会冒出来。但是这整个论点要非常的小心，我们做了很多假设，然后这种假设会使得看到的现象会有所偏差，所以这个结论并没有通用性，是这个 case 之下 OK，但是并不具有通用性，因为事实上我们都知道电场的能量跟磁场的能量是差不多的。特别是一个振动的时候，电场跟磁场是一样，就很像是一个 LC coupling，然后所以产生的 radiation 也应该差不多。可是今天会发生这个事情，完全是因为我们做了一些假设导致的，我们做了一些假设导致这个现象。Griffiths 有针对这边有多做一些解释，如果你对这边有兴趣，那你可以花一点点时间去看课本的第11章的这一部分。那我要跟大家讲的是，基本上在大部分的 radiation system，这个电场的 radiation 跟磁场的 radiation power 差不了多少，所以我们可以用 electric dipole 来激发，或者是用 magnetic dipole 来激发电磁场都可以。OK，不要被这个题目给搞混了，都可以，都可以，你都可以激发很好的电磁场。那我们这学期的最后一堂课就到此为止，希望大家期末考考得好，也希望大家有学到东西，更希望大家有个快乐的暑假。拜拜。